阳台 baby。 看你维持又传了新的照片，不仅想帮你点赞，还想在你身边，一睁眼就会打开微笑与你聊天的平面，对你小心翼翼的花言巧语，选择距离拉近一点，你那么的体贴大方，能让我忘记烦恼 baby， 什么都想和你讲，不用小心翼翼又争吵 baby， 很冰冷。